今天有2件事情要跟大家说一下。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火锅店被抢手机、摔手机的那件事情。那个男的已经被拘留了10几天，那个女的也被拘留了5天。然后第2件事情就是，我看很多人还在关心云梦泽能不能钓鱼的这件事情。现在云梦泽所管辖的3大湖，他们已经开放了可垂钓区域。看我身后那一排钓台、一排钓位，我的好朋友们已经在这里安营扎寨好些天了。明天我们也来正式垂钓一下。有现在这样宁静、祥和、美丽钓鱼的环境，是我们所有人共同努力的结果。如果没有你们在网上据理力争，我们可能也得不到这片水域。行啦，兄弟们，明天我们共同的来垂钓，看看渔获怎么样。